为着鼓励民众接触大自然，农业部培养森林疗愈师，今仔进行受证。89个疗愈师会用因专业的知识，对规划活动，带民众接触大自然，来消透压力。请参加的民众闻花草的味，还是家己想做是鸟啊，轻松自在伫天顶飞。黄小姐长期担任大细山的志工，又参加农业部树林治疗师的培训，甲对树林甲动物的了解，带参加治疗行程的民众来树林来行踏，互家己放轻松。它会让环境教育呢变成是一个森林疗愈的方式去引领，让大家在不知不觉中呢注意到整个环境的重要性，整个森林的生物多样性的重要性。亲像李小姐本身是里长，就就想要带里民来树林来放松自我。农业部按110年开始建立树林治疗师的认证培训平台，投入人才培育，各做修正，代表对因技能的肯定。我们就是带大家用这个五感走入森林里面，然后打开你的五感，然后慢慢的让你放松下来。从对个人或对台湾的环境，或甚至对地球来讲，它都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绿色的这个产业啊，所以我们也会继续努力来推动。林博士讲，这2批培训，全台湾已经有89个森林治疗师，希望用因的专业做伙来推动有山林特色的绿色健康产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